冰若雪，风雨偏交，冷遇温润眉眼消。知乎者也皆懂矣，海面风过，浪滔滔。大家好，我是冰冷之海，欢迎大家收看《崩坏：星穹铁道角色养成教学》第27期。本期是学类系角色托帕与杖杖。还是先放结论。好的，这个角色呢是火系角色，在1.4版本之前，当我们遇到以弱火敌人为主的关卡的时候，我们通常并不会用以火系为主 C 的输出阵容去应对，最多呢就是带一个艾斯达，再加个火主，然后再观察这个关卡有没有其他的弱点适合我们去打，对吧？有量子的话，咱们带希尔；有雷的话，咱们带警员等等。究其原因的话呢，无非就是火系里面只有2个二流的输出角色，一个是追击流的机子，另外一个是灼烧流的虎克。但是不论是追击流还是灼烧流，其实呢，在1.4版本之前都是缺乏核心角色的，因此这种阵容很难成型。但是在1.4版本最新推出的这2个火系角色，刚好可以将这2个火系阵容的流派补齐。这2套阵容，我个人觉得应该是共用了一个轴心角色，叫做艾斯达。然后灼烧队的配置是艾斯达加桂乃芬加虎克，再加一个生存位的辅助。追击流的话呢，就是艾斯达加托帕与杖杖，再加上机子，再加个生存位的辅助。因此，我个人是不太推荐大家同时练托帕和桂乃芬的。虽然他们同是属于火系，但是玩法思路和阵容体系是有明显的区别的所以说大家根据自己的角色值2选1就可以了。那么本期视频给大家带来的就是以托帕和杖杖为核心的火系追击队，当然以桂乃芬为核心的火系灼烧队也会尽快安排。只不过呢，我自己的号刚好抽到了托帕，然后没有抽到桂乃芬很神奇。所以呢，咱们就先做这个托帕，然后如果未来一段时间我还是抽不到桂乃芬的话，我就借个号来去测试，好吧？那咱们就进入正文了。首先，我们要知道托帕与杖杖的2大功能。第一个呢，自然就是单体输出，毕竟它是序列系角色嘛。然后呢，它的输出呢来自于托帕自身的普攻，还有杖杖的攻击，后者的占比远高于前者。就是杖杖是这个角色的核心输出来源，并且这2种伤害都属于追击伤害。第二，追击易伤这是个辅助功能，它可以让全体队友对某一个目标造成的追击伤害大幅度提高由于它是属于易伤城区嘛，而且提高的数值很可观，所以这个功能的价值还是挺高的。那么如果我们想让这2个功能的收益最大化，我们就要注意看一下托帕的战绩。战绩的文案当中写的这个负债证明状态，实际上并不是由战绩生成的。这个 debuff 呢，实际上是一种被动效果。任意己方角色在行动时，如果场上没有负债证明，都会对一个随机敌人施加该效果。因此，只有2种情况，托帕需要主动去使用战绩。第一，战绩点数特别充裕的时候，可以用战绩多输出一次。第二，负债证明在杂兵身上的时候，我们可以用战绩将其转移到敌方的精英或者首领身上。因此，托帕对战绩点的需求其实并不高，再加上它有着不错的辅助能力，所以它的定位显而易见，负 C， 对吧？然后托帕自身有几个特点，大家要知道。第一，和其他的序列系角色不同的是，托帕和杖杖的这个行技系统当中没有降低嘲讽值的这种隐匿类的技能。再加上面板属性当中，生命和防御的基础值都很低，所以这个角色的生存能力是比较弱的。第二，托帕的行技系统当中不提供攻击力属性，而且面板属性当中的基础攻击的数值也不高，所以这个角色在输出属性上最大的短板就是攻击力。第三，托帕与杖杖在行动时是互相独立的，并不会像警员的神君那样因为主人被控而自己跳过行动。因此，这个角色对解控和抵抗能力的需求其实并不高。综上所述，托帕在阵容方面的建议如下：首先是托帕与杖杖，然后再带一个艾斯达，再加上追击型的群攻角色，再加一个辅助位。那为什么要带艾斯达呢？原因有4点。第一，艾斯达的行为当中有一个叫做点燃的能力，可以增加队友的火力伤害。第二，艾斯达本身是火系角色，它可以用同血系的光锥与行相会，进一步增加托帕的伤害。第三，艾斯达可以提供高额的攻击力属性，补上托帕属性当中的短板。第四，艾斯达可以提供高额的速度属性，增加托帕的普攻频率，进而增加战绩点数和能量恢复效率。而且由于托帕的普攻也被视为追击伤害，所以这个伤害本身就是挺可观的。同时呢，还能间接提升杖杖的输出频率。因此，
在当前版本当中，我个人认为艾斯达和托帕是密不可分的。第二，追击型群攻角色。首先为什么要追击型的角色？因为托帕的 debuff 负载证明只能提高追击伤害，而且队友的追击伤害呢可以给杖杖拉条。那为什么要群攻角色呢？因为托帕自身的清理杂兵的能力很差，需要群攻伤害高的角色快速清理杂兵，保证己方生存，并且让负载证明稳定施加在敌方的精英或者首领身上。那么既有追击伤害又是群体伤害的角色都有哪些呢？其实还是挺多的。除了燕青这种极个别的角色之外，几乎所有带追击伤害的角色都有群体输出能力，比如说警员、克拉拉、姬子、黑塔等等。但通常来说，我更推荐大家在对方有火系弱点时用托帕追击队，因此很多时候呢，姬子都是首选。但由于姬子对单的能力比较弱，那么如果遇到那种杂兵比较少的关卡时，可以考虑用对应属性的其他的追击型群攻角色来代替。比如说，当敌方既有雷系弱点又有火系弱点的时候，你可以考虑用警员组成一个雷火双爆发队，简称雷火 SB。那么如果说对方既有物理弱点又有火系弱点的时候，你可以用克拉拉。不过这里要注意的是，艾斯达和克拉拉这两个角色的兼容性很差，因为克拉拉它既不需要速度，又不太需要攻击力，所以如果用托帕配合克拉拉的话，那么艾斯达我建议换成御空或者是虚武器辅助来用。好，最后呢说一下辅助位。当敌方整体血量比较高，而且输出也不低的情况下，我们可能需要补充续航能力，这个位置就要带一个丰饶系角色来加血或者是辅助流的浮玄也可以。然后当敌方的输出能力很弱，或者是血量很少时，我们可能就不太需要生存位的角色了，那么就可以再带一个增伤类的辅助，比如说御空、佩拉、银狼或者瓦尔特等等。那么如果介于以上两者之间，也就是不带生存角色容易死，带了生存角色呢又输出不太够的时候，就可以考虑用输出流的火主。好，在了解了托帕与杖杖的特点和阵容搭配之后，我们再来具体讲一下它的养成方案。首先是仪器，主属性建议躯干位置暴击伤害大于等于暴击率，也就是说优先暴击伤害，特殊情况呢可以用暴击率。托帕本身在形意当中呢就有暴击率的属性，而且序列系光锥大部分都有暴击率属性，因此通常来说躯干位置带暴击伤害会比较好。当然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如果你的仪器刚好附属性词条都是加爆伤的加暴击率很少，而且光锥你用了论剑这种没有暴击率属性的光锥，那么躯干位置用暴击率属性也没有问题通常来说呢，托帕在战斗当中所有的 buff 加起来能保证90%以上就可以了不必过分追求100%，就是说它的实际暴击率达到90%以上不是面板。脚部位置攻击力，托帕与杖杖这个角色呢，从技能机制上来说，并不怎么需要速度属性，因为杖杖的机动性是独立的，而且附载证明的覆盖率与托帕自身的行动频率关系也不是很大。但是提高速度属性呢，可以让作为副 C 的托帕多打一些普攻，提高战绩点数和能量值的获取所以呢，速度属性对于托帕来说也是有价值的。那么脚部位置该怎么做取舍呢？我的建议就是，如果你按照本期视频的建议，让艾斯达绑定托帕来用，那么脚部位置最好用攻击力，以此来补充输出属性的短板。那么如果你不绑定艾斯达，比如说你想配合克拉拉来用，对吧？那么不带艾斯达，那么主属性可以考虑用速度。好，然后是位面球位置，火属性伤害或者是攻击力。那这里该如何进行选择呢？当你的托帕的光锥不提供攻击力的时候，比如说你带了论剑，那么这种时候两者皆可，就是你主属性用火伤或者是攻击力都行，哪个副属性词条好你用哪个。但是当托帕的光锥提供攻击力属性的时候，建议用火属性伤害，比如说像唯有沉默，对吧？最后是连接绳，推荐用能量恢复效率。但是有两种情况，托帕的连接绳可以不用能量恢复，而是用攻击力。第一种情况呢，就是托帕解锁了星魂2第二种情况呢，就是托帕脚部位置用了速度，并且位面球还用了火伤，那么它在词条里边攻击力太缺乏了，这个时候呢，连接绳位置用攻击力。好，那么然后是副属性的优先度。S 级的词条呢是大攻击、速度、暴击和暴击伤害。A 级的词条呢是小攻击、击不特攻。B 级的词条是大小生命、大小防御。C 级的词条是小命中。也就是说，命中这个属性是无效属性，仪器当中呢尽量就别带，因为附载证明不会被抵抗这个命中属性就没有用。4件套推荐，首选是2个快枪手再加2个火将。当前版本并没有特别适合托帕与杖杖的4件套仪器，所以除了2+2之外，次选你倒是可以考虑汉域漫游的信使，毕竟托帕带了能量恢复绳之后呢，终结率的覆盖率还是比较高的，信使还可以提高整体的机动性，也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
但是据说未来会有这个增加追击伤害的套装，那么本期视频呢就不推荐大家去考虑信使套装了啊，先去你的仪器室里边找一对2+2凑合一下，等新仪器出了之后再去刷。2件套的选择，首选是停转的萨尔索图。那么由于托帕与杖杖的终结技没有伤害嘛，所以呢该套装并不是非常完美适配这个角色的。但是横向对比其他的领件套，萨尔索图依旧还是最优解。次选的话呢是波老者的仙舟。带了这个套装之后，自身的输出能力肯定会不如萨尔索图，但是呢，攻击力属性毕竟是它的短板属性，而且还可以队友里边的另外一个输出角色提供攻击力，对吧？除此之外，托帕自身的生存能力比较差，那么12%的生命还是有一定价值的。再然后呢是光锥，T0光锥就是它的专属光锥，叫做烦恼着，幸福着。托帕的5星专属光锥提供暴击率和增伤程序的数值，除此之外呢，还会给对方一个全程覆盖的 debuff。增加全体队友的爆伤，总体价值肯定是高于其他的血类系光锥的。T1，如泥酣眠，论剑，星海巡航，唯有沉默。先说第一个，如泥酣眠，它的优点呢就是白值高，是真5星的面板嘛，对吧？然后双爆属性价值也非常不错。那么如果你的托帕仪器属性刚好比较缺暴击率，那么这个光锥还是很不错的选择。然后是论剑，托帕多次命中同一个敌人的时候，也可以触发论剑的效果。而杖杖每次攻击高达7段伤害，那么前5段就可以叠满，只要不是频繁更换目标，论剑效果很好。但是有2个缺点，第一个缺点呢就是用论剑就不能频繁换目标了，刚才说过了。然后呢，这个负载证明的目标是随机的，因此对托帕阵容当中清理杂兵的能力要求比较高。如果你想要论剑的话，你最好是靠那个群攻角色把那些杂兵全清了，那保证每次队友行动的话呢，都可以让对方的血量比较高的那个精英或者首领身上有负载证明，这个时候论剑呢收益就会很高了。那么论剑第2个缺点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光锥只提高增伤程序的数值，它没有双爆，也没有托帕短板属性里边的攻击力啊，它这个属性加持的比较单一，因此在搭配仪器的时候，你要注意调整一下其他的那个地方。比如说前文提到过，如果你的副属性词条暴击率较少，那么用了不加暴击率的论剑光锥以后，躯干位置可以考虑主属性暴击率，不然暴击太低肯定是不行的。然后位面球位置，它的主属性你就可以不用稀释很严重的火属性伤害了啊，换成攻击力就可以了。星海巡航，它的优点呢就是暴击率属性和攻击力属性都是托帕比较需要的词条，而且谍影难度很低，基本上人手都可以有个满谍影的。然后它的白值呢，相较于同为 T1的其他2个4星光锥来说也要高一点。缺点也是有的，就是它的攻击力 buff 的覆盖率很难保证，因为托帕的玩法呢，它的思路是尽量避免杖杖频繁的更换目标，所以会搭配强力的群体输出角色嘛，因此这个光锥的输出可能不太稳定，攻击 buff 时有时无，但综合来说呢，也是个不错的选择。最后一个 T1呢是唯有沉默，是个4星光锥。它的优点呢就是稳定提供比较不错的攻击力属性，然后缺点呢是暴击率属性可能不太稳定啊，它比较考验阵容的清杂兵能力，但总体来说至少它不弱于其他3个 T1光锥啊，不抽专属光锥的话，这个也在考虑范围之内。其他的光锥呢就不推荐了。不是里简单说一下于夜色中啊，这个光锥的整体价值肯定是可以进 T1的，但是它本身价值很高，虽然与托帕的契合度很低，但是如果给其他的血类系角色，基本上都是最优解，所以没有必要用在托帕的身上。行技系统，均衡1到6阶段，普攻3到4级，战绩6到8级，然后天赋和终结技呢4到6级即可，也就是说战绩的这个优先度可能会更高一点。然后3个额外能力都要尽可能先激活，然后属性加成方面，暴击率属性大于火属性伤害，大于生命值。均衡6以后，所有技能都要满级。先后顺序的话呢，一般是战绩优先度更高一点。然后额外能力和属性加成都要全部激活。最后再说一下星魂，平均价值分还是10分，星魂1 11分，单体 debuff 可以提高追击伤害的50%的爆伤，通常这给到高血量的精英或者首领时收益会更高一些，所以覆盖率不太稳定。遇到需要清杂兵的关卡时，大概只有1半的时间精英身上有这个效果啊，所以评分不算很高。星魂2 12分，可以大幅度提高托帕的终结技的覆盖率。有了星魂2之后呢，连接绳的主属性就可以考虑用攻击力了，就不用能量恢复效率了。星魂3 10分，战技呢是它的核心技能，普攻等级呢也有一定的用处啊，所以说它的等级都还有用。星魂4 13分，这个星魂呢可以大幅度提高托帕的机动性，进而增加普攻的频率，获得战绩点数和能量值。而托帕的普攻呢也是追击伤害，输出能力也不错，而且可以再去拉杖杖。所以说呢，星魂4价值还是不错的。
星魂510分，它的价值略低于星魂3，但差别也不是很大啊，所以还是10分。星魂6 15分，增加终结技的 buff 的使用次数，再配合星魂2和星魂4，托帕终结技几乎可以全程覆盖，再结合10%的抗性穿透，那么杖杖的输出能力会大幅度的提高。养成建议：第一点，当你准备或已经练了贵乃芬灼烧队时，我个人不太建议你去抽托帕与杖杖啊，这2种火系阵容呢，2选1即可。第二，如果你有闲置的如泥酣眠或者是5谍影的其他的 T1 光锥石，那么0+0的性价比是最高的。如果没有的话，可以考虑0+1。第三点，我个人不推荐非托帕玩家投入更多的星穹在他的身上，因为托帕与杖杖通常只在敌方有火系弱点时才会上场，而且是双输出的阵容啊，投入更多的星穹在托帕的质量上，对于阵容的输出上限提升幅度并不会很明显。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收看，我是冰冷之海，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